He's waiting at the lobby. Who's managing the lobby? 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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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od morning, Audrey. Good local time, everyone. Hopefully we're in the same time zone. Yes, yes. 大家都在同一个时区。 We are. Justin, you start, right? Okay, we will start. Okay. Good morning, Minister Tang, Mr. Elber, and everyone. Welcome to the Siemens Young Talent Guest Speech Program. I'm Justin, the moderator of this event. On behalf of the preparation team, Fred and Johnny. Also, thanks for the support from our Siemens HR and the communication team. Today, we have the honor to invite Minister Tang to be our guest speaker to share the topic, young participation and social innovation. Siemens are also turning towards digitalization. So we are very glad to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communicate and discuss with Minister Tang. Before the event speech, let's welcome our Siemens Taiwan President and CEO Erdo Elber for opening. Okay, good. Once again, good morning, everybody, especially good morning, Audrey. Good to see you. And on behalf of Siemens Taiwan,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and thanks again for taking time and effort to share your thoughts with our young talents. I still remember our nice exchange during the Kaohsiung Smart City Steering Committee kickoff press conference. I hope you remember, we had some chat during lunch, and it's again, great to see you again. Our young talent program has been established, in fact, quite long, since 2015, and today we have around 30 young talents from different business units and departments across the company joining this event. As you might know, Siemens is a leading technology company in the so-called B2B, business-to-business sector. Unlike the other companies who are in the business-to-consumer B2C sector, such as Apple and Google, which are focusing on the development of lifestyle and entertainment apps, Siemens provides technologies that assist our customers in their digital transformation on what we also call technology with purpose in the manufacturing, in infrastructure, and transportation industries. Industries, in fact, that form the backbone of our economies. In terms of digital technologies in the coming years, our focused areas include AI, especially industrial AI, blockchain technologies, digital twin, cybersecurity, energy storage, and many more. And in the future, I hope we can find time to further exchange. And also, please do not hesitate to contact us, contact me if you or your administration also needs to know more, respectively, need more assistance from us. Again, I am very much convinced that your sharing today will provide insights and guide our young talents on the importance of digitalization and inspire them for further inspire them to further assist our local customers in their own digital transformations. Once again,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time and contributions today. I wish you all a successful meeting with fruitful discussions. And I hope you can also join us again in person when the pandemic is over. Once again, thanks and stay safe and healthy. I do not mind if you guys can switch to Chinese. I guess I'm the only one who cannot speak Chinese, so welcome to that. Once again, thank you all and have a great session. Thank you. Okay, thank you, Mr. Elber. Please stay in the meeting. We would like to make two photos for you and Minister Tang, and also the group photo with everyone. Okay, the first one is Mr. Elber and Minister Tang. So, dear colleague, please turn off the your camera. 请关一下你的摄影机，谢谢. Hopefully it works. Okay.
请所有同事把你们的荧幕关掉好吗？对，现在是那个汤，哎，对，汤政委跟 CEO 先和，因为 CEO 等一下还要准备 对其他的，我也不好意思。对，汤政委，谢谢。Okay, I'm still quiet, right? Justin, 请你也帮我关荧幕，谢谢。Eileen 关荧幕 ，Kelly 关荧幕，谢谢。Good looks. Okay. Guys, put us somewhere. Okay. Okay. Now I'd like to take a screenshot. So 1, 2, 3. Looks good. Yes, looks good. So as we were sitting together, Audrey, yeah, that's good. Yes, you're sitting together. I will try to make some Photoshop after this. You cut a bit from my hair, but never mind. It's okay. 哎，这一张笔站的不错，我刚看可以看笔站。Okay, 好，那我们现在就请大家把荧幕打开好吗？我们来 take a big group photo. Everyone, please turn on your camera. Ah, it's also not bad. Nice.Good. Okay. Very good. Okay, 1, 2, 3. Oh, 我们还我们再等一些人上线好了，因为可能有点延迟。Like this? Okay, 1, 2, 3. 再来一张哦 1, 2, 3.好的，谢谢大家。All right, so well done. Well done. I guess this was the photo session, right? Yes, that's the photo session. So. So once again, thanks all. Thanks, Audrey. Really, really, once again, great to see you, and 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 to our young talents. Really, really, something very important for us. Thank you. All right, Justin, back to you as a moderator, and wish you guys a good session.Okay, okay. Thank you, Mr. Elba. Okay, now we change the Chinese. Okay, you can. You can. Welcome, welcome. Okay,、Good. Thank you,、right. thank you. 好，那汤政委你好。我是 Justin。那大概知道说你是 freestyle， 所以我想说让我们先 Young Talent 可以更多的时间可以跟你互动，所以我们在 Slido 上面。已经先对迫不及待先把问题都 key 上去。那我刚看也蛮多同事去按那个赞哈，所以那这个时间就我们就交给我们唐政委，大家刷一排爱心。大家好，大家好，有听得到吗？可以，好，有。那因为我不可能一面分享画面一面开摄影机，所以如果还没有进 Slido 的，给大家大概15秒，去进入 slido.com， 然后再输入709或者是扫 QR code。那之后我就不会特别分享 Slido 的画面了，我就会把摄影机打开，但是我会 highlight Slido 上面的问题。那票数越高，我就会越先 highlight， 那票数越低，可能就轮不到。所以现在是一个往左邻右舍 ，for what it's worth， 就左邻右舍拉票的这个好时机哦。那然后我们是有大概80分钟嘛，对不对？所以在中间如果随时想要直接讲话问问题，在我回答两个 slide 问题之间的话，欢迎用举手或聊天室的方式，那就请这个 moderator cue 这个需要这个直接用讲的朋友这样子。所以这个时间空间结构大家如果 OK 的话，我们就正式开始了。好，现在有14位朋友们问说，可不可以分享一些失败的经验呢？怎么样培养坚韧不拔的意志哦，来接受失败哦，然后来越挫越勇？非常好的问题。我常常说万事万物都有缺口嘛，缺口就是光的入口，
也就是说，如果不是有做的不好的地方，那人家就只会就是最多按个赞啊，说你好棒棒啊等等，但事实上你就学不到什么东西，也不可能交到新的朋友。所以说有的时候在网络上面你po一篇很完美的，那人家也不太理你，但是呢你如果就故意放几个错字，不小心放几个错字进去，那或者是有一些这个论点看起来好像没有排版好，就是不是内容的问题，而是看起来好像是那种无心之过的问题的话，底下一大堆专家出来这个所谓的这个打脸哦。但是事实上你就可以知道说，哎，哪些朋友对这件事情他特别在意嘛，因为谁在乎谁痛苦嘛，所以就会他看到就算一点点好像标点符号的问题什么也都会非常的在意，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跟他一起接受这个所谓的失败，然后一起来越挫越勇哦。我还记得在当时口罩实名制就是去年二月刚开始的时候，我们知道在台南的吴展伟、江明宗有做了口罩地图，那这个口罩地图看起来是一个非常棒的主意，所以我就把它带到行政院，跟苏院长说，你看他们现在做的这个非常漂亮的地图，我们只需要让药局每一次排队有人刷健保卡的时候每30秒公布这个数据，那这样子立刻在排队的人就可以知道我们的系统是非常公平的，因为前面的人刷了卡过不到一分钟他手上的地图或疾管家或者是什么的就自动更新嘛。那但是呢，就在这个成功的部署并且发布2月6号的时候，隔天我隔壁的药局就在门口玻璃窗上面贴了大大的几个字，不要相信 APP 惊叹号，那意思就是说口罩地图没有解决它的问题，反而增加它的麻烦。我看到了就觉得非常的挫折，事实上是非常的失败，因为大家都知道，只要他早上发号码牌收健保卡，那叫大家晚上再回来拿健保卡跟口罩，在中间中午休息的时候拼命的过卡，这样口罩地图就完全没有用，事实上比没有用还糟一点，因为数字是错的，它看起来早上一片都没有卖，中午卖完了，然后最后就完全没有任何公信力。那所以很多人会拿着看起来没有卖完的这个画面去问药师说是不是你暗杠，那因为中午突然掉下来也很像暗杠嘛，那所以这个时候药师就不生其扰，他只好在门口贴不要相信 APP 惊叹号。那坦白讲，我看到的时候是非常的就是不舒服的，非常的挫折的，我花了那么多时间把两个社会创新都协调起来，那但是这两个社会创新单独来看都很棒，加在一起就好像可乐碰到曼陀珠那么棒，一点都不棒就爆炸了。那所以这个时候我是不太敢踏进那个药局的门，所以这种时候我要怎么办呢？我就会回家然后睡8个小时，这是我解决任何这些问题的方法。我只要睡到8个小时，那个玻璃心就强化哦。所以就是有强化的玻璃心的时候，我就可以就是鼓足勇气推开药局的门，赶快跟他买一些什么冬虫夏草啊，什么人参精华液啊，什么东西的，然后就问他说，哎，那请问这个上面贴这个啊，如果你是我的话，你是唐峰的话，你打算怎么解决？那所以通常这个就是所谓缺口，就是光的入口，他就会发现说，哎，原来这个唐峰也不是万能的嘛，那碰到这个问题还是要我们来想办法啊。所以后来他就在那个年轻的药师群组里面进行讨论，很快就讨论到一个解决方案，就是他只要发完号码牌的那一个当下，可能早上9:40，他就在进销存系统，我们那个进销存系统里面 key 说，我现在进了负10000片口罩。他只要这样子一 key， 我们的库存就掉到负值，因为我们忘记检查正负号，就掉到负值。那掉到负值的情况下，他就从地图上消失了，不然难道顾客要卖他口罩吗？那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呢，哎，他就有一个隐身斗篷，他一旦发完口罩就会消失在地图上，突然之间这个地图也就不会造成他的麻烦了。那这等于是像是白帽骇客一样的手段。那当他这样子跟我讲了之后呢，我就赶快回去找健保署，然后呢在后台按一个钮，就把铁门拉下来的功能，所以他也不用怕健保署找他算账，也不需要就想说，哎，我会不会晚上忘记冲证啊，就是10000啊等等。那这样子的情况下，哎，立刻这个问题就解决了。可是我如果一开始没有睡满8小时，没有强化我的玻璃心，没有推开门进去赶快跟他买点东西的话，那这个解法也就不会那么快的到我的就是这里，那我也不可能一下子就告诉健保署说，哎，就是要实做这样子，因为民间已经有一个解决方案了嘛。所以我觉得还是所谓开门造车了，你行你来。但是这个你行你来第一步就是要说，这个那我们开门造车可能有这个就是缺口之处，那光的入口嘛，你行你来。那真的不行，那当然还是我来了，我要负最后的责任的。那所以这个就是所谓开放式创新的一个方式，是大家一起接受失败，一起越挫越勇啊，不是个人接受失败，个人越挫越勇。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啊。
好，那有13位朋友们问说，如果要举手要随时打断我，因为不然我就会一直讲下去。有13位朋友问说，哎，最近看什么书呢？最近看这本书，哎呀会背去背 QQ 看起来好像绿幕。 OK， 那这本是那个陈耀昌医师的Lady Butterfly of Formosa， 这是他的英文翻译，那陈医师自己这个印给我签名的哦，那就是寄过来。那这本在台湾这边之前已经有中文版，叫做傀儡花，然后日文版好像也翻译在日本出版了，然后很快会在公视嘛播出嘛，下个月，叫做斯卡罗。那讲的就是就是台湾的斯卡罗族，就是当时的原住民族，在日本来台湾之前就打败美军，而且还签了和平条约的这样子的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故事。那因为我对这个历史非常的有兴趣，那特别是原住民族的文化很有兴趣，所以当时就跟陈医师说，哎，我很想要看他的各种翻译本，那刚好他有一个英文的翻译本，所以我有事没事就会把这个英文译本这个拿起来看。当然这个陈医师就是一直写下去哦，台湾花系列哦，有各种各样子的就是现在博客来好像是三本这个在一起特价，没有变成带货了，但是无论如何我是觉得很值得认识，就是各种不同在台湾的族群的历史啊，我觉得是诚挚推荐，不一定要看英文版了，中文版也很不错。有12位朋友们问说，看到在2017年、有使用机器人在联合国的会议上面，就是日内瓦嘛，就是网际网络的治理论坛上面发生，那请问当初有谁帮助我们架设机器人？毕竟只有机器人到场，可不可以多讲讲当时发生的趣事哦？有很多啊，好比像说我们怕就是在会场的 WiFi 这个突然间被关掉或者被干扰啊，然后就就是请同仁就是支持我们的友邦的同仁啊，跟我们的具有就是其他国的护照的外交人员的好朋友，当时也要准备自己的手机自己的热点，然后才能够确保通畅。可是后来就发现日内瓦那边不知道是因为什么原因，所以反而是手机收不到，最后一秒钟才切换到他们会场的 WiFi， 反而会场的 WiFi 没有问题哦。所以任何事情都要有 Plan B。 然后另外一个很有意思的就是因为我可以在远端控制转向嘛，那但是呢我忘记收进来的画面是镜像，所以就是说我的左边右边跟面对镜头左边右边是相反的，所以当我看到画面上面会议的主席就是在处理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政权驻联合国日内瓦代表的一个程序性的发言的时候，我本来想就是很有礼貌转过去这个面对他就是看这个代表什么说法，可是我就按反了，所以就突然变成好像我背对他，就是特别不去看他啊，这样子的情况，那这不是有意的。那但是无论如何，就是当时双方的发言都有列入会议记录，那这也是应该是1970几年以来吧第一次就是双方的发言都有列进正式的会议记录里面。那从那个之后这就变成一个先例，因为他也没有离开嘛，我也没有离开嘛，那双方都进入会议记录里面，所以这样子的情况就表示说，哎，他不会觉得说这个机器人是我们方面的代表representative， 它可能只是我们方面的在线 representation， 不是 representation。 那所以就是从他的角度来看，大家只是在看电影而已，虽然这个电影好像就半秒钟前才录的嘛，那但是无论如何就是一个电影，它没有这个违反联大的什么决议哦。那所以后来在各种各样子联大的周边会议，或者是一些联合国的里面的像 UN Habitat 啊等等这些会议里面，我们就不会那么麻烦的用机器人了，我们就是用类似大家现在看这个 Together Mode 啊，就是只要友邦或者是与我友好的国家的代表他有一个 iPad， 然后我们会有时候给他一个就是能够夹在椅背上面那个夹具，非常便宜的，那所以他只要把 iPad 夹在他隔壁的那个椅子上面，就好比说我现在隔壁这个椅子是空的嘛，我就夹在大概这个位置，然后呢只要有人发言，那就请在场的那一位朋友，这个就是我是他的背后灵嘛，那他帮我转椅子，
所以就是这边有谁发言，他就把这个宣传语赶快转到那边，那这样子就不会有左边右边搞错的情况，因为是在场的这位友邦或有理念相近国家的朋友来帮我转这个椅子，那也比较不会出现好像不同步啊等等的情况。所以后来那一台 Double Robotics 就没有用太多次，大概在用了十次左右，大部分的时候都是用这种 iPad 配旋转椅的这个方式来处理啊。那以上是一些算是花絮吧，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那有13位朋友们问说，在设计政府的系统的时候，例如像说疫苗预约的系统，从系统分析跟设计开始的时候，有哪些地方需要特别注意？有，那就是设计一般 to C 的产品跟服务的时候，如果你设计的不好，那你的竞争对手会帮你解决这个问题，因为他会设计一个竞品，然后这个你的客户就会去用那个竞品了。所以从某个角度来看，如果不是你的 TA 的，你不需要特别帮他想。但是在公共服务上面就不是如此啊，因为没有竞品可言，对不对？我们这一套疫苗预约系统，它是三倍券改来的。三倍券怎么可能有竞品呢？那是没有的嘛，你只能 augment 它。那三倍券在前面它是口罩的预约系统，同样当时口罩是实名制，也没有所谓的竞品，除非你把非医疗的口罩当成竞品，但当时大家是只愿意戴医疗口罩嘛，很多人是这样子。那再往前这一套系统又是暴雪软体改的，暴雪软体也没有竞品嘛，所谓的竞品就是赶快就是移民了嘛，取得其他国家的公民权，这个是不容易的。那所有还是我们这边的公民权要纳税的朋友，他也不能去找别人纳税，然后说这那我就不跟这个政府纳税，这也不可能。所以在以上的这些系统里面有一个共通点，就是说我们要照顾那些最没有能力用我们系统的人，因为他没有别的选择，他没有有意义的别的选择。你不能说报税软体很难用，报税很困难，那你就不要纳税啊，这是不可能的嘛。那所以不管是口罩、疫苗或者是纳税，都有同样的这样一个公共利益的一个特色。所以呢，我们就不是只是去想怎么省力，大部分在经济部门想的都是怎么样省力，所谓的这个 effectiveness 嘛或 efficiency。但是呢，我们在想的还有一个就是安心，就是要让用的人有一种安全感。那这种安全感如果没有的话，不管省再多的力气，他都会觉得说啊，我是被迫来使用的，我报税不是我心甘情愿，很高兴想要报税，想到要报税就很开心，这种人应该不多，而是说他非得纳税不可，所以来纳税就已经很痛苦了。如果他还不安心的话，那个痛苦好像是乘以非常非常多的那种感觉。所以我们以前的报税软体，在我当数位政委以前，有的时候会想要设计一些做法，好比像五区国税局各有一个很可爱的吉祥物。那在以前的那个版本的报税系统，就 Windows 下载那个版本，你试算完还没有上传的时候，它会突然乱入，然后跳上跳下说感谢你对国家的贡献还是什么的，那就是想要让你心情好一点。但是平常看到那个心情可能会好，大部分我们做使用者设计的时候的 focus group 告诉我们的都是没有，他看到的心情更糟，因为所谓的痛快就是痛得快一点，如果没有这个画面，他可以早几秒钟结束这件事情，他可能自己去买个啤酒什么的，心情会比较好。那但是你卡在这个画面，让他看跳上跳下，说这个感谢你对国家的贡献，他是觉得哎，好像这个痛苦不断的被延长哦，所以他一点都不安心，因此也一点都不开心。所以这样子的情况，我们会尽可能的把这种必要做的事情变成速度越快越好，越短越好。所以像这一次他的就是疫苗的意愿登记。从你找到健保卡开始到医院登记完毕，大部分的人不到一分钟就可以完成。那所以完成之后，哎，心里就觉得哎还不错，比较安心，有一个安全感，而且知道说哎轮到就是他勾的疫苗的种类的时候，哎就会自动收到简讯，所以你也不用一直在上网再去看说哎要到哪里预约等等，所以它有一个可预测性嘛。那手机报税也是一样的嘛，你不需要再去找出读卡机来或者再去找个便利商店，只要你的手机是自己的门号，那同样的可能十秒钟之内就完成身份认证，那同样的大概五分钟左右就完成报税了。所以这件事情就是让每一个不太特别想要想这件事但非得想这件事的人，在一个安心的状态下去省力，而不是让他有一种不安心的感觉。那我觉得这个是公共服务跟一般的就是 to C 的商业设计最大的一个差别，因为如果你的这个 to C 如果让你的顾客不安心，那他就直接去找你的竞争对手就好了，并不是特别你需要解决的一个问题哦。大概是这样子的回答。
那有11位朋友们问说，是不是鼓励青年来创业，又是如何跟社会创新来做连结？ 我自己当然创过相当多次业，但是越到后面我越是往社会创新的方向，就是说并不是靠我自己的产品或服务来解决社会上的痛点，我等于是好像抛砖引玉一样，然后让大家知道说，哦，原来也可以这样子来做一件事。举例来说，我加入这个行政团队之前，曾经做过一个社会创新叫做萌点嘛，现在还有一些人在用。那萌就是很萌的萌嘛 ,MOE, 就是我们的教育部 ,Ministry of Education。那当时最早的时候的痛点是很多人要教小孩就是中文的时候，教育部的重编国语词典是1996-97年做的网站，他还在说什么 IE5.0 Netscape 4.7以上可以使用，就是很久没有改版了。那在手机上面看呢，他还需要横向卷动，那所以有各种各样子的问题，而且他不能够分享他的超连结，而且有事没事你放着不动还会把你登出，但是他没有登入按钮，所以把你登出到底是什么意思呢？总之就是会让人非常不安心的这样一种设计啊。那当然都有当年历史的原因，因为在1996-97年还没有 HTTP Keep Alive, 可是现在的小朋友你去跟他讲这种事情，他是完全不知道你在讲什么的。所以就是说一个古老的一个架构，但是里面的资料非常的好，非常的宝贵，所以后来我们就砍站嘛，就把它全部下载下来，变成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响应式的网页，那包含可能台语啊、客家话啊、后来原住民语啊等等都放进去。跟你说这个是不是一个一般的意义上面的创业呢？可能不是嘛，它并没有 business model, 它也没有所谓的 product market fit, 它有的是一个众人之事众人助之，就是每一个人都可以现在来参与，包含改错字，包含编一些新的台语的字，包含把原住民族的这个古老的纸本的字典把它电子化等等，每个人都可以找到一些事情做。那所以我也觉得这个是一种创业，没有错， social entrepreneurship, 只是说它不是传统上面说你要先找到你的客户群，先做研发等等，它反而是反过来的，有点像维基百科，就是说每个人都先尽一份力做一点事情，但是我们大部分创业者做的事情反而是去确保这些不是彼此竞争，好比像说汉语拼音的、通用拼音的、白话字的、这个台罗的等等的这些派别，那我们想办法设计一个界面，设计一个协作的方法，让每一个派别都可以把他们手上的资料贡献出来，但是又透过一些机器自动转码翻译的方式确保别的派别的人也都可以使用，那这样子就会就是长期以来各自为政的很多台语文的社群就可以整合起来，然后一起来做台语的像爱戴义啊等等的这些字典出来。那所以我是觉得这些社会创新的道路到最后一定都还是会有 business model, 可是在一开始的时候它重点反而不是怎么赚钱，而是怎么节省所有人的成本，包含社会成本。所以在软体上面 open source 其实也是这个意思，就是我们一开始并不是说大家都可以这个发大财，但是大家都可以省大钱，大家都可以省大钱其实是创作的一个很大的动力，因为这样子你连续创业失败不管是10次20次怎么样，反正没有什么成本，对你也没有成本，对社会也没有成本，每一步都是靠群募众包等等的方式走到下一步去，所以每一次的周转其实就是累积更多的经验呢。那又因为你没有损失什么嘛，所以你就可以一直周转到那整个社会创新发现这个是一套很棒的做法为止，那所以就可以无限次的尝试错误了。但是如果你在做的事情没有公共利益，没有环境跟社会的利益，只对你自己有利益，那你的投资人大概不会容许你周转个10次的，所以这个时候有没有公共利益其实是非常的重要。有公共利益，透过开放式创新来节省维运跟就是 prototype 的费用，那我觉得这个就可以在青年创业的路上，不管你的一开始的那个财力雄厚如何怎么样，其实任何人都可以进入这个创业的路上，不需要倾家荡产等等。好，有11位朋友们问说，目前是数位斜线大数据斜线 AI 的时代，如果一位文科背景平常只会用手机追剧的 3C 门外汉，很希望能够成为拥有 IT 长才的人，但是市场资讯太多不知道如何开始请问您会如何建议他斜线他？我是建议说，所谓具有 IT 长才，其实这像是问说我要怎么样学好一门外国语言一样，我的回答就是不要把学这门外国语言当作你的目标，因为这样子没有什么用，而且大部分人不是想要成为语言学家，可能也学不好。
那所以所谓不是 foreign language 而是 second language 的意思就是说它是透过这个第二语言来掌握一些你本来就想掌握的事情，只是这个社群它讲的是英语，或者这个社群讲的是什么别的语言，所以你是透过学这个语言来达成你本来想要学的事情，想要成就的事情。所以语言是手段，它不是目的啊。那程式语言也是相同的，程式语言如果一开始是用背单字 GRE 的那个方式学的话，大部分人一下子就失去兴趣了，因为是蛮无聊的，而且也看不出来有什么用途。但是呢，如果你生活上面有某一些痛点，它可以靠写一点点程式来解决。我常常是说你学一点试算表，就算学到枢纽分析就好了，那其实你一天说不定就节省半小时下来，那这个半小时摊题来讲其实是一笔非常非常多的这个认知剩余哦。就算你花一个礼拜学到了枢纽分析表，让你之后每天可以省半个小时，那这样子经过几个月之后，哎，那你的这个能力，一方面你可以帮助其他人，二方面你的这个净时间是增加的，所以你又再拿这个再有更多的时间去学更多的事情。所以我会觉得说不是好像有点好高骛远说我要掌握哪一门语言哪一门技术，而是先去看你在工作或者生活上有哪一些你重复在做的时候觉得自己好像是机器人或工具人那样子 的事情，那这个时候你总是可以稍微学一点点程式设计把这件事情自动化。那大家就会问说好啊，那到底要学哪一种程式语言呢？我的具体建议就是你认识的人，你信得过的朋友，有空跟你一起写程式的人，他用什么语言你就学什么语言。这个跟外国语也是一样的道理，因为如果没有一个讲这个语言的社群的话，那一个人去在线上找资料就会觉得非常困难，而且不知道从何开始。但是如果你旁边的人好比像说都在写 JavaScript， 那你也写 JavaScript， 就算 JavaScript 不是很适合用来解决这个问题，但是你旁边的人也都会找到各种各样就是有点凹的方法用 JavaScript 来解决这个问题，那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建立在他们的基础上面。那当然如果是很年轻的小孩还比较不擅长打字的话，像 Scratch 这样子一种拼乐高积木的方法也是不错的。所以我自己啦，第一个学的程式语言其实是 Logo， 就是那个小海龟啊。那所以就是如果就是对就是立刻看到改变，写一行程式立刻看到改变有兴趣的话，用一些视觉化的程式语言环境我觉得也是有帮助。那这个当然要看你的学习的风格啦，每个人学习风格不一样，这个我就不多说，但是总之就是要有 instant gratification， 学一点点就可以省一点点时间或者安一点点心，这个是最重要的。好，那有11位朋友们问说科技日新月异哦，委员觉得30年之后的世界哦会变成什么样子，2050年的世界。首先当然2050年我会觉得我们就不会再说全球怎么样了，因为就不是只有地球了嘛。很显然2050年的时候我们可能就会说全太阳系怎么样这样子。所以就是我们会从现在的国际观过渡到变成星际观嘛。那所以现在就可以先学一些火星文了，不是这个意思。我的意思是说我们现在在解决很多问题的时候，它还是受到就是地球上面的有限资源，因为这个有限资源所以很多掠夺再分配以零为祸啊等等的这个情况所拘束嘛，所限制。但是我们越来越看到说不管是这次的疫情也好，或者是就是我们的 climate action， 就是气候变迁因应的行动也好，遏制碳排放也好等等，我们都越来越多面临一些不管电脑病毒、生物病毒还是二氧化碳这种根本不会坐下来跟你谈判的东西，因为它是不存在这个坐下来谈判的那一层上面，它是一个不同的范畴的东西，而它也不知道国界。所以在这样子的情况下，其实以整个地球作为单位来想怎么处理这件事情，突然之间非常的有道理。这就是为什么像 COVAX 这一类机制会出现，虽然整个星球的人还很不习惯，所以运作未必顺畅，但是像 COVAX 这种机制，它的意思就是说如果我们不解决包含非洲在内的很多在传统国际合作体系就是分不到疫苗或医疗资源的人，那么你在这些地方你就会不断的看到病毒 SARS 2.0 推出 Alpha 版，推出 Delta 版，推出这个 Lambda 版，好像这个就一路会这个希腊
字母可能会用光了，那用光之后这个可能就是要换什么别的语文的字母了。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如果不把这个当做一个整体来解决，以邻为祸的话，那结果就是它没有办法顺利的变成流感化，没有办法解决，而是说总有一天它 breakthrough SARS 3.0 推出，本来的防毒软体通通失效的这个情况。那所以我们要讲的就是说，我们是以整个星球作为单位来思考，等于大家都在同一艘太空船上，这件事情确实是因为疫情而加速。那我觉得到2050年的时候，这可能就会变成一个比较自然的一个想法，而不是变成说好像我们都是被云朵所遮住啊，所以看不到地球的另外一面，就没有办法想到地球另外一面的状况。我想这会是最大的一个不同。好，有11位朋友们问说，政委有没有在做什么投资啊？如果这边讲的是好比像说比特币这一类的话，那是没有的啊。大家可能都知道，我从2013实际上更早了，2010就已经说我的时薪是一个比特币。那但是当时不管是苹果、牛津大学、Social Tax 或者是一些短期的专案，当我这样讲，而且真的有贴出我的那个比特币钱包出来的时候 ，GitHub 上还找得到的时候啊，那所有的这些部门都说，没有办法支付啊。那所以他们就是以当时签约的时候法币是多少，就换成多少法币。所以我一开始有这个 offer 是一个比特币3000块台币的时候，所以你就知道是多早了。然后接下来是6000的时候，12000的时候，到22000的那附近我就入格了嘛。但是实物上就根本没有人付得出比特币来，所以我就一直收法币哦。那但是当然到入格之后，我就看到监察院的那个财产申报，然后发现说金管会定义比特币是高度投机性金融商品，政务人员当然是不能持有的。所以呢，我就比特币因为从来没有人真的汇到我的账户嘛，那所以我就丢掉了我的 private key， 然后呢就公开的说，这个你汇进去我也收不到，那我也从来没有持有过这些事情。所以搞了半天，我投资的是比特币的概念，也就是说透过这样子的做法，让很多人，尤其是跟我就是有互相往来关系的一些客户提前了解到了比特币的重要性。但是我自己呢就是投资比特币的概念，那但是事实上并没有持有过任何比特币。那这个也很不错啦，因为现在我就可以说我对于这个气候变迁没有做出什么不好的这种外部性的贡献，我没有因为这个参与比特币网络的关系加速这个煤炭的排放啊，加速地球暖化，良心就可以比较安心一点，然后慢慢的等这个以太坊的 2.0 完成，可以不要再造成那么多的电力以及这个碳排放的负担，那说不定再回到我们的这个加密货币界来哦，大概是这样子回答。有10位朋友们问说，青年要怎么参与政治活动，又怎么样子有效的把意见转化成为政策或者是制度哦？我觉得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你实做嘛，然后把这个实作做到就是壮年人们没有办法忽略的程度。好比像说刚刚讲的口罩地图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事实上现在有很多这样子的例子。好比像说之前的那个 Airbox 空气盒子也是这样，就是大家受不了空污，更受不了因为空污的关系，移动污染源、非移动污染源跟境外污染源之间彼此指责这种事情，所以那都是因为没有一个很好的数值模型嘛，所以就有一些年轻的研究者，那跟一些年轻的国小老师、国中老师，一起加起来组成了 LAS 社群嘛，确保说几千个在不同的小学啊、国中啊、自己家里阳台啊等等，大家都可以自己量 PM2.5， 而且放到一个分散式的账本里面去，那在中研院去做这方面的数值的分析。那当时在2015年的时候2016年的时候，我没有记错的话，环保署只有87个哦量测站了，不能再多了。那民间呢就自己做出大概2000多个量测站。那当这边是2000多个，因此离你很近，这边只有87个，因此离你很远的时候，就算这边不准那边准，但是一般人来讲能够安心的会信任的一定是你的小孩的小学老师架的那种量测站，而不是离你很远的因此也不是很准对你来讲的那种量测站。那所以当这件事情发生的时候，我去包含联合国周边各个会议分享这个例子的时候，很多我们附近的政体的朋友啊，就是在类似我这个位置的朋友都说，你怎么可以忍受民间做这种事情哦，在他们的政权不要说2000个，只要有200
100个这样做，立刻那个领导者就被请来喝茶哦。那对不对？如果不加入政府的话，可能就要消失了。那因为这个确实是对于政府有一个非常大的压力，那也包含结合民间社群的游行啊等等。那所以政府就不得不说，好吧，那我们打不过就加入，开始了我们民生公共物联网计划。那甚至是在民间的压力之下，把民间小学老师进不去的，好比像说工业区的路灯啊等等，都透过跟市政府的协调，在路灯上面也必须要装跟空气盒子相容的这种微型感测器。到了现在，微型感测器包含放在公车什么上面的，已经变成一个就是很稀松平常的事情。可是其实才在不过是五年之前，这个还是一个类似公民不服从的社会运动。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争取有特色的公园，争取一个好的空污的这个数值模型，争取这个及时的看到口罩的配送，那等等，那这些都是从青年他实际上面所谓 fork the government， 就是把政府的服务自己分支出一套来，但是又保持着开放，因此也不反对政府再把它学习回去。那透过这样子，就是类似 G0B 临时政府这样子的方式，就可以不断的分支再合并，分支再合并。那以我所知，这个是各位应该都广义来讲算是对于科学技术有运用能力的人了，所以就是说用科学技术的方式从外面这个 outside game 去要求一套更好的政策或制度，我觉得还不如就是在外面你自己先建立好一套不错的制度，搞得大家都觉得对啊，政府这么烂，为什么不用你这套系统呢？那所以在台湾这个民主的政体上，我们还就不得不来用你的这一套系统啊。有朋友举手，是不是请举手的朋友？我这个回答完了，所以刚刚 Justin 是不是有举手？是要说什么？没开麦。OK， 对，不好意思，刚没看，开麦。OK， 那个政委是这样哈，因为这刚您回答的题目啊，我知道说，之前跟您就是跟您访问这个，就是在做这种社会创新的话，你有举到三 F， 3F 有。就是 fast, fair 跟 fun 嘛，就是快乐、公平、有趣。那我觉得这个是真的还蛮冲击我们年轻人的创新，而且就是又是对社会创新。那这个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这个是你怎么想出来，还是说这是怎么有这样的 idea？ 这样，对，快速平等，快速公平有趣了，快速公平有趣是怎么想出来的？没有啊，这个就是自由平等博爱了，但是用了一些就是写诗的那种方法，然后让它都一个音节 F 开头，变成很容易记，所以这并不是一个新的概念了。那但是我想就是最大的差别就是solidarity， 其实不是博爱了，就友爱的这样子的概念，那有点好像被借贷变成这个乐趣，变成 fun。前面两个就是每个人都有探索的自由，那可以快速的把这些探索的自由，把这个问题这个了解到一个程度，所谓 collective intelligence， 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嘛，它本来就是依赖在包含集会结社言论自由上面。那fair， 那当然就是社会的正义，它也是建立在 equality and equity， 就是平等跟平权的概念上面，所以这两块石头都很容易架上去，从概念上面来讲。但是solidarity或者 fraternity， 它其实讲的是好像有紧密的血脉相连的那种感觉嘛。那但是为什么忽然间就变成好玩了呢？变成 fun 了呢？那这个才是我觉得比较需要解释的部分。原因是这样子，就是我们在网际网络上面，其实人跟人之间快速的产生彼此信任，除了有趣之外，其实没有比这个更好的或者更快的一个情绪。大家可以了解到说，大家不管是滑 Instagram、Facebook 还是什么其他的东西，其实就是一个让你看到就是忍俊不住，忽然就笑起来的这个段子。一方面就是你可以疏解一些压力之外，你按分享的时候，你心里是最没有负担的。就是你分享给你的朋友的时候，你是觉得说，博君一笑嘛，对不对？那所以这个情况下，一只很可爱的柴犬的图案，当然就是完全没有分党派啊，也没有分各种不同的文化啊。大家有一句话说 ，The internet is built for cute cats， 就是网际网络就是专门设计来让大家分享可爱的猫咪图片用的。那当然，总裁这种可爱的狗狗的图片，或者是
就是柚子啊什么的，我觉得都是蛮好的啦，就是都可以用，是一样的道理啊。那但是我们来看，如果你不使用乐趣来建立这个 solidarity， 如果是使用别的情绪的话，会发生什么事情？好比像说我们都知道，就是按开心就是插低那个笑脸，当然是非常有传染力，但是有类似的传染力的就是按愤怒嘛，对不对？ outrage 它也是就是同仇敌忾，也是一个有高传染力的一个情绪，两个常常不相伯仲了。我还是觉得幽默要稍微高一点，但是在某些议题上面按愤怒确实也是传染的很快啊。但是愤怒如果传染的快的话，很快就会变成好像出征的情况，也就是说大家总不能白愤怒吧，总应该要找一个人或者是一群人去贬低他们，去说这个啊，我们愤怒是因为我们想要表现出我们才不是那样的人，把他推到外面去，或者是说要给他施加伤害，我们愤怒是因为我们觉得受伤了，那一定要那个人以牙还牙以眼还眼，也造成相同程度的伤害。所以愤怒本身可以是很正面的，因为我们可以把它导向说那是不是可以同样的不正义的事情，大家这么愤怒一起来想一个方法让它不要再发生。但在实务的操作上面，因为我们并不是真正意义上面对面，所以就很容易一下子就歪掉，就变成出征了，就变成要贬低谁或者攻击谁的那样子一种就是对整个社会没有什么帮助的情绪。但是呢幽默就算它变成嘲讽挖苦等等，也是一些负面的情绪，但是当它变嘲讽挖苦的时候，传染力就没有那么大了，没有只是纯粹这个分享一个好玩的好看的图片那么大。所以当它变负面的时候， R 值就是基本传染数减少，所以它就一直不会演化出一些破坏社会的部分。而愤怒的这个 strain 呢，它每一个变种每一个变异株如果是更破坏社会的话，那它的基本传染数又增加，所以到最后它几乎一定是往破坏社会那个方向走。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把这个 solidarity 建筑在幽默跟有趣上面，而不是建筑在其实同样也可以用的同仇敌忾上面，因为后面的这个它非常容易变成它也破坏 in group 自己的情绪，尤其是透过网际网络，其实不太可能真的见面三分情，最多两分情的这个时候，很容易就是大家互相一言不合互相封锁，也就倒扣一分情了。所以这个时候其实真的就是可爱的柴犬啊猫咪图片，这个才是真的是最有用的啊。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那还有人要就是发言吗？还是我们就往下？没有的话我们就回到 Slido 咯。有13位朋友们问说，请问政委，目前台积电已经成为台湾的护国神山，是不是会觉得台湾过度集中发展半导体，而其他产业缺少资源发展创新？要理解，发展创新最重要的资源之一就是半导体，所以没有这个问题。你不管在哪一个产业，你要创新，你要做 sensor fusion 也好，你要做这个optics and acoustics 也好，你要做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些不管是空气污染模式，或者是所有这些也好，不，你没有半导体，到底要怎么做？那然后半导体越好，它的计算效能越好，而且可客制化的程度越高，你做起来就越容易啊，越方便啊。特别是像我们现在一起在视讯这种 together mode， 它即时去背啊、算图啊什么，也是靠半导体啊。所以我的意思是说，社会创新的这种新的模式，为什么可以快速、公平、有趣？说真的，就是靠半导体啊，半导体跟演算法跟资料嘛。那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过度集中发展半导体的结果是什么呢？就是发展半导体一阵子之后，觉得比较累的朋友，他投入别的领域的时候，他是拿着丰沛的资源跟丰沛的 know how 去发展，那这个总比说我们连半导体都没有要好得多吧。所以我是觉得半导体跟以前会常说什么荷兰病啊，什么就是过度发展天然气产业啊等等，有一个最大的不同，就是天然气它是 utility，就是说你可以拿，大家都可以拿它来做一样的事情，通常就是发电了。那但是呢，半导体是每个人都可以拿它做不一样的事情，它本身就是鼓励创新跟探索，因为它可以减低每一次创新的成本嘛。大部分的人工的作业都很困难，因此不能创新，但是你只要交给半导体去做，那你就可以一次试以100种不同的方法来做。所以我会觉得说，半导体是创新主要的资源，那只要不是说一个人他
好像进了半导体产业之后，他就再也出不来了，好像是变成好像一辈子关在里面的这个情况。那当然他有兴趣，这是非常好。但是如果就是做到一个程度，他觉得说，哎，那我到外面去做一些事情，那之后再回来更好。那这样他只要有这种跨部门的流动啊，那我觉得他就是让就是整个不管是台湾也好，世界也好，愿意发展创新的人有更多的资源。所以之前常常说什么人才外流什么，我也不觉得是什么问题啊。你外流之后还是会对流啊，还是会回来嘛。而且就不是一个人回来，是一次抓一团人回来嘛。那一团人回来，然后我们就说，就算这些人都是所谓自雇者 （self-employed）， 就是在哪里都可以工作的一群人。那但是我们才刚通过新的那个揽才专法的修正案嘛，他只要一来，他同样也有健保啊。不但他这个他的家人也都有健保啊，所以这样的情况下，其实我们并不是要他投资台湾，或者是要他一定要为台湾的什么公司工作，而说他只要人在台湾，愿意把他的这些经验 know how 等等，透过像我们现在线上研讨会这样的方式，或面对面的方式分享，那只要他愿意跟我们待在同一个时区，说真的，有同样的生活经验，那我觉得整个创新的 circle 就会因此而获得帮助。那所以我不觉得有过度集中半导体或者人才外流的这个问题，我觉得这些都是很好的养分跟投资哦。如果拉开大概十年二十年的尺度来看的话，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有十二位朋友们问说，你认为台湾在普及数位支付上面最难克服的问题是什么？大概就两个啦，一个是说伪钞啊很容易就被警方破获，那第二个是便利商店太多提款机。那所以这两个加在一起，就是说法币纸本的法币是可信度很高，而且又很容易取得。那这样的情况下，除非数位支付比这个纸本的法币要来的容易取得又使用上方便，那不然的话我为什么要用数位支付呢？我其实有非常好的就是纸本的科技可以使用嘛。那所以当然在疫情之下，我们也发现到说越来越多人愿意用数位支付，因为他觉得碰纸钞或者碰铜板他还要一直喷酒精很不方便。那尤其是能够 NFC 感应的，或者是更远一点可以扫 QR code， 那他觉得心理上面就是安心许多。所以我们也看到在最近两个月确实这个是慢慢变成一股潮流。那不过就是现在三级警戒也开始变成就是所谓的微解封嘛，那希望在接下来再过14天再去算这个 factor 一次的时候又回到二级或甚至就没事了啊。那如果那样的话，这个我们就没有办法被数位转型了，那相信纸本的支付又会回来。那我不觉得这是一件坏事，因为我觉得数位就是不止一位嘛，就是有各种各样的方式来解决同样的问题。它是把人跟人之间能够好好的连接起来，如果本来就有一个很好的解决方案，就好像我常常说我们推出简讯十连制，其实是要让那些用纸笔写十连制或甚至盖连续章的那些朋友可以不用挤在一起，可以不群聚，但是我不是剥夺掉他用纸本纸十连制的权益，我是让他在做纸本十连制的时候可以更方便更安心。那当然大部分人如果愿意用他的智慧手机的话，那就是每个人一个荧幕，所以就不用在那边排队填写，所以其他人也都更安心也都更省力。所以数位是为了让本来的这些体验更好，但是数位如果是强迫大家拿掉本来的体验的话，我并不觉得这是一件特别好的事情。所以我虽然有指出一些难以克服的问题，但是我不觉得一定要克服它，是说我们在需要克服它的情况下，例如像三级警戒的时候，我们有足够的 infrastructure， 有足够好的公共建设去克服它。但是当我们又可以回到面对面的时候，就像之前三倍券一样，为什么大家都去用纸本的？因为除了信封很漂亮之外，就是拿一张纸给对方说你辛苦了，这个的那个 social capital 就是总是高过行动支付嘛，这个是没有办法的事情，因为它有一个 token of appreciation， 就是让人觉得说你是感谢他的感觉。我那时候就说应该每个数位绑定的都发一张 non-fungible token， 就是发一张实体的贴纸给你了，就是闪闪发亮的 hologram 贴纸，让你可以贴在绑定的手机或者悠游卡或者是信用卡的后面，这样店家就可以给这些这个拿着闪亮亮贴纸的人一些特别的优惠。那但是你看这个还是用纸本嘛，来解决这个数位的就是 uptake 不足的这个问题。那后来因为三倍券这个非常多人响应，那印刷纸本已经用掉了全部的预算，所以我们就
就没有预算来印这些 NFT 贴纸了，希望下次有空再来印这些 NFT 贴纸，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刚刚是有人举手吗？还是没有？没有就往下咯。好，那有十一位朋友们问说，如何找到人生的目标跟梦想，会不会觉得没有目标只追求小确幸的人很废哦？我觉得追求小确幸也是一种目标啊，为什么会叫做没有目标呢？你只要有东西可以追求就是目标啊。我觉得小确幸是这样，就是如果一个人他大部分的时间是在重复他上一天做的事情的话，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当然会觉得很无聊，或者是说觉得自己很无聊，就是 boring and bored。 那这个感觉当然很多时候是要用一些小确幸来克服的，我不觉得这有什么问题，但是我也是会建议说，在这里面至少留一点时间什么都不做。也就是说如果一个人觉得他很废，但是他不想那么废，然后来问我说我要做什么，那我就说那我建议你放空。这个听起来好像哪里怪怪的，但是实际上真的是这样，就是说我会希望说，那可能至少留个半个小时给自己，每天在那个半个小时里面是没有什么小确幸，也不去滑手机，也不去做任何就是平常小确幸的事情。那半个小时最多就是有个白板吧，或者有一些便利贴，但是除了这些很低科技的东西之外，绝对不要再连到网际网络。那这样子有什么好处呢？就是这是让你心里面一些所谓的遐想，就是 reverie， 有机会可以浮出来。因为小确幸它太快满足了嘛，所以这些需要比较长时间满足的东西就冒不出来。但是如果每天有个这么半小时的时间，想到什么就画一些东西下来，想到什么就写一些东西下来，那在这个情况之下，慢慢你就会发现说，哎，有一些事情是你的目标跟梦想，有一些不一定是关乎你个人的，有时候就是你亲近的人，你关心的人，你看到他碰到一些困难的情况，那你在这个半个小时里面帮他想一想，也有一些有宗教信仰的朋友是帮他祈祷等等，其实都是同样的意思哦。然后忽然之间就会有 epiphany， 就是说就会有这个一道天启什么的，然后你就会忽然间想到某件事情，哎，真的很值得做，而且只有你能做。所以我会觉得说真的留一些时间给自己，那这样的情况下小确幸也不是问题，你这个时间过了之后还是可以回去继续去做小确幸的动作。但是就是耍废的话，我建议了就是要认真的耍废，不是 absent minded， 不是就是很就是一边耍废一边还做一些事情，不要这样子。如果要耍废的话就是全心全意的去耍废哦。那但是当然就是也半小时也就差不多了啦。我知道很多人很难去安排七天的时间专门耍废哦，叫做打禅期哦。那但是如果你有七天专门耍废的话，那也是不错了，大概是这样子。那有十三位朋友们，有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说，政委跳脱过那么多舒适圈哦，想请问跳脱舒适圈哦，对于跳脱舒适圈有什么样子的看法？我觉得 comfort zone 就是所谓的舒适圈，其实不是个人的一件事情，它比较像是社会的团体的 identity， 也就是说，我觉得我属于这群人，我心里就感到安心。那所以因为这群人可能很多人多势众，或者这群人他 socially powerful， 在社会上面受到敬重，又或者是说这群人有一些这个彼此之间互相激励的乐趣，所以在一起玩很开心，不管是哪一种就是内在的满足感吧，但是在这里面就是很舒服嘛，所以就越来越会变成说，其实本来只是有共通的经验 share experience， 但是却会变成是哦，没有，我就是这种人，变成 identity。 所以我会觉得说，如果想要跳脱舒适圈的话，其实就是想清楚说所谓的认同并不是认同，而只是有共通的经验，这样子就解决了、哦、那像我在国际上面常常说，哎，我经历过两次青春期嘛，十三四岁一次，二十四五岁一次，但是我不会说我的认同是男生或者是女生。那这个意思就是说，哎，不管你经历过怎么样的青春期，我们都有过一些共同经验，有一些话可以聊。那但是不是说我认同这个，你认同那个，所以我们就一样或不一样，不是这样子的意思。所以我会觉得说，真正意义上面的认同，它是 intersectional， 就是说你有这个经验，那个经验，这个经验，那个经验，到最后全世界有过这些经验的，但是又同时拥有过这些经验的交集，哎，就只有你而已。
那所以这个时候才是真正意义上的 identity， 因为那是你独一无二的部分嘛。那但是呢，你的每一个经验都有很多人可以彼此共享，所以等到新的事情来的时候，你就不会害怕说，哎，这个是我本来没有的经验，反而会觉得说，哎，这样子的话，我又更多了更 unique 的一个视角，更独一无二的一个视角，因为我可以带着过去的这些经验来经验这件新的事情，所以这样子构成的 identity 就不是好像在天空上某颗特定的星星，而是某种星座。星座其实并不是实际的东西，它是虚幻的，它就是把星星连起来的方法。你只要想象出一种新的方法，你就可以创造出一个新的星座嘛。那每一个人其实他的经验就好像一颗一颗星星，但是他的 identity 是好像他自己在这些经验里面连线说出了一个故事。但是其实每一个人的经验都有很多经验可以跟别人是相同的，就是相同的一些星星。所以我不会觉得说好像一定要找到所谓自己的方向，而是说去越来越多经验，各种各样你可以跟别人分享的经验，但是到最后，哎，你就自成一个星系了嘛。那这个时候也就没有舒适圈的问题了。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这应该是最玄的一个问题了 ，so far。OK， 好，那星海罗盘什么 ？OK， 好，那我们就回到 Slido 来。有12位朋友们问说，请问政委，在33岁的时候就退休，是怎么样子的契机哦？我希望进入科技部啊，担任政委啊。我们科技政委现在当然其实我并不是科技部的督导政委，所以我很难讲什么。科技部的督导政委是郭耀煌老师，那在此之前督导政委是我们的就是吴老师哦。那不管是吴振中老师还是郭耀煌老师，其实本来就有科技部，本来就有科技汇报办公室，所以我是数位政委。那数位跟科技到底是怎么样的关系呢？我常常是说技术是把机器跟机器连起来的方法，尤其是比较就是 IT 的技术，但是数位其实是机器跟机器都连起来之后，人跟人连起来的方法，那个是叫做数位哦。那当然在英语里面这个不是很好区分，那但是在中文里面就是有一个文字游戏嘛，我刚才有用过的，就是数位就是好几位，不止一位，数位就是数十位、数百位、数千位。本来一个场地只能放一个人，他受到那个场地的限制，但是一旦他数位化之后，一个人就可以分身成几十个、几百个人。我们现在这个 Together Mode 也就是一个数位环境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展示。所以是怎么样的契机让我愿意来当这个数位政委呢？那当然就是2014年的时候，我们一伙人跑去占领了立法院嘛，所谓的太阳花运动。那在太阳花运动里面，大部分的工作其实不是去抗议，而是去 demonstrate， 就是怎么讲，去 demo。 那 demo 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本来的那套做法不怎么样，所以呢大家就在就是做法不怎么样的同一个场地去试着用一套新的做法，不管是直播啊、逐字稿啊、各个语言的翻译啊等等的方式，确保说所有对服务贸易协定有兴趣的人，只要输入自己的统编或者公司名称，就可以看到这个协定到底对自己切身影响是什么，然后就事论事的去讨论里面的20个不同 NGO 不同的侧面嘛。那所以大家就发现说，哎，透过这样子做 listening at scale， 就是有规模的倾听的方式，真的在街上的50万人也好，线上更多人也好，都有一种，哎，我们虽不满意，但是都可以接受一些共同的想法、共同的诉求。那随着时间过去，就慢慢的凝聚，那到最后就变成四大诉求嘛，啊，缺一不可啊。然后后来就被这个王金平院长所接受了，所以那一次的占领算是成功的。所以这件事情就让各级的事务官都发现说，哎，原来存在着一套方法，我们不用靠完全靠民调，或者完全靠产业界的代表，或者是各个不同的部门的所谓代表头人们，我们也可以直接去了解到，好比像说大家对于远距工作有什么想法，大家对于在开曼群岛设公司不回台湾开到底为什么，或者是 UberX 到底要不要让它进台湾等等的这些事情。所以我在当时帮忙主持了很多这个讨论，从2014年底一路到2016年初，那跟就是当时的一开始是毛治国院长嘛，后来张善政院长的那个进行合作。那之后呢，那我们就有点见习生转正嘛，所以我的办公室还是同一个，跟当时这个工作的蔡玉玲政委的办公室是同一个。那只是说，哎，我跟他好像对调角色嘛，他到回到了民间变成 G0V， 那我就是进入政府变成了 GOV， 但是还是一定程度上保持很好的跟 G0V 社群的合作关系。所以可以说是先是因为占领，
那接下来是因为各级的这个事务官想要学这套做法，开放政府的做法。那在接下来是因为特别是当时的上山镇副院长的协助的关系，所以我们才能够就是大举的进入内阁。当时他们希望每一个内阁阁员都有一个逆向导师，一个 reverse mentor， 就是一个35岁或更年轻的年轻人，那但是是变成好像导师一样，让内阁的阁员可以知道怎么样子跟网络的世界沟通，所以是很以敌为师哦，那样子的感觉。所以不管是从2014年年底或者是到2015年年底，但我在做的事情一直都是一样的。所以 我就是大家之前可能关注我入阁的时候在性别那一栏填无、哦、那是因为旁边有党籍那一栏了，我也是填无了，大概是这个意思。好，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那有十二位朋友们问说在完整的体系里面的跨国公司的分公司哦，对，我们可能知道是哪一家公司，那要如何清楚以及有效的表达意见或者是创新的一个想法哦。我自己的经验是说最简单的方式其实不是去表达，而是去倾听。我讲的倾听并不是这个一个口令一个动作的那种听话，不是那样子，而是说有点设身处地的，当你的主管也好，或者是你的队友也好，或者是你在体系里面的其他利害关系人也好，跟你有工作上的往来的时候，可以多想一想你怎么样选每一边站，意思是说你能不能够站在他的角度，即使是他正在给你一个要让你爆肝的一个需求，你能不能站在他的角度去想说他提出这个需求也好，他提出这个模式这个想法也好，他自己后面的感受是什么，他是不是有一些他没有讲出来但是他表达出来的用非语言信息表达出来的一些情绪在后面，是不是有一些共同的生活体验在后面让他会提出这样子的想法。也就是说你帮助他有效的表达他的意见，你帮助他清楚表达他的意见。像我常常之前有 office hour 嘛，现在因为疫情有点中断了，很快希望能够恢复，就是任何人都可以来社创中心仁爱路3399号找我，那花40分钟的时间跟我讲清楚它的一个概念。这个概念有的时候非常的具体可行，有的时候是要花一点时间转译，好比像说帮外星人做个大使馆，或者是设计一套永动机之类的哦，就是也有这样子的朋友。对，那但是无论他提出来的意见再怎么样子乍听之下好像不容易接受，我都觉得那一定是我的问题，不是他的问题。所以呢我会常常听一段，然后说哦，我听到的是这样子，是这个意思吗？什么之类，透过一些积极倾听的方式，让他能够非常完整的把他的这个构想讲出来。那从那个时候开始，我讲的每一句话其实就非常有解释力。什么意思呢？就他会觉得是顺着他的思路，到了他思路卡住的地方，然后我就说，哎，那我们就可以接下来这样做啊。那这个时候他就会觉得我的表达力是非常非常高，简直好像脑波控制一样。但是那并不是因为我的表达力很高，而是因为我是走在他的思路上，是沿着他的思路，沿着他的想法，然后去提出一个具体可行的，或甚至就是立刻就可以做的一套解决方案。那他就会觉得说，对，我就是需要这样的创新。所以不管是他之于你的权力结构在什么样的关系，没有人会拒绝一个非常非常体贴贴心听懂他想要讲的全部的事情的人的建议啊，因为显然就是你是从他的角度提出这个建议嘛。所以我具体的建议就是说，先清楚的聆听，先清楚的学每一边站，然后大家在心里留一个余裕，留一个空间，那去想说，哎，我如果在他这个情况有没有什么新的想法，那等到他终于讲到没有什么话可以讲了，这个时候你就说，哎，那我觉得这个方案可行，那这个时候基本上对方是很难拒绝你的啊、具体的做这样子的建议。好，那有一个类似的问题，有13位朋友们问说，请问政委啊，日本这一讲应该是日本民众有没有受到我的脑波控制啊，可以红到这个邀请我去奥运呢、啊？可不可以分享觉得日本这么推崇我的理念，那到底台湾做得好的地方是在哪里呢？我觉得我在日本的这个形象，就是用片假名拼出来这个奥黛丽堂的这个形象，跟我自己中间的关系哦，已经有点像是七龙珠里面的悟空跟就是西游记里面的悟空的关系哦。
就是没有关系啦，除了名字一样之外，也就是说，我在日本已经彻底的变成一个动漫人物，就是我完全跟我实际上的做的事情是已经完全没有关系。而且就是不管是口罩地图是吴展伟做的嘛，后来三角形版本是江明宗做的嘛，每次访问的时候我都会说，哦，一开始药师爆炸啊，也是药师想到怎么克服的啊。那而且他们的媒体比较负责任的那些也都有报道，哦，那但是那些完全没有用，就是说大家留下来的印象那还是一个就是类似魔法师这样子的一个人物，哦，那所以就是我已经放弃了，就是我没有特别觉得说那个是我了，我觉得只是就是长得跟我有一点像，哦，的一个这个奥黛丽堂，那已经变成一种就是好像就是我在做什么也没有什么差别，因为大家都可以很容易的脑补。那所以这个当然一方面是距离产生美感，当然是这样子，但是另外一方面我觉得也很重要的是说我不会去告人家，就算人家把我的肖像拿去乱用，就算人家访问我，这个出了一本书竟然说是我写的，但是其实我没有看过稿子也没有收版税，就算发生如此种种的事情，我都把这个当作我已经过世75年一样，不去主张人格权或者是著作权。那所以这个情况之下，你要说我这个消极吗？也不是消极，因为这是有一个推波助澜的效果，就是说有人乱讲唐凤怎么样的时候，我就是把它当做一个语料库，哦，原来语文可以这样用，哦，或者是说有人把它做成饶舌歌曲啊，做成什么 MV 啊，做成什么的时候啊，或者做成 VTuber 啊，没有了，那个应该是陈述巧的之类的时候啊，那我也是觉得哦，保持着一种欣赏的态度。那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我是觉得说所谓的红或者是台湾的这个意向，其实很多就是开放式创新的结果，每一个日本人就可以把他脑里的台湾他民主的部分，他自由的部分，他跨文化的部分，这个性别平权的部分等等，反正想到什么了全部都可以灌注在这个在鱼子版就是球拍嘛上面的这个角色上面。那所以我已经觉得跟我自己的关系真的就没有很大了，那你也很难说就是我到底对这个的情绪是什么，我就是觉得每次看到就是抱持着一种欣赏的感觉，好像说这个一个作家他又出了这个很多同人志，也不是他自己画的嘛，那他就看到这个同人志社群觉得他们充满了创造力，有点像这样子的感觉吧。啊，这是我目前具体的一个感受。有11位朋友们问说，你认为替政府工作觉得最有挑战性的事情是什么，以及有没有什么特殊的经验，哦，可以分享。我没有替政府工作，哎，我是跟政府一起工作，就是说不是 for the government， 是 with the government， 就好像我也不是为人民工作，不是 for the people， 是跟人民一起工作 with the people。 最大的差别就是说你行你来嘛，你做得更好，那立刻我没有什么执着，我就放弃掉，我就用你的方法。那跟我开过会的公务员都知道，我从来不下什么裁示的，就是大家在现场能够达到价值的一致就达到很好，不能够那我也只会说大家回去10个工作天编辑逐字稿，我们就公开了，就上网了，看看网友怎么讲吧。我就只有这一招而已嘛，就是开放式的创新。但是这样子有什么好处呢？这样子的好处就是我不会碰到卡关的情况，没有什么有挑战的事情，如果有挑战那就大家一起来面对啊，就大家一起来解决嘛。这个挑战是对所有人的挑战，而不是我硬要强加一个意志给任何人然后收到的挑战。那所以很多这个各县市的朋友，好比像说这一次在推这个疫苗预约平台的时候，他们就发现说，哎，他们主张说，哎，就算预约平台写好了，其实74岁的人是不会用的。哎，我很好讲话，就是各地方政府都说74岁不会用，当然除了就是对，那 anyway 大部分的地方政府都说74岁的不会用的情况下，那我就说好啊，从善如流，那74岁我们就不来用嘛，我们等64岁再来用嘛。那这样子的好处就是我不会碰到说好像我的意志要贯彻到全国的民政系统、卫政系统等等的情况，大家都觉得说没有啦，其实退休人士哦，时间多啊，你指派他什么时候到哪里他就是会去嘛的这样子的情况，我听一听也觉得很有道理啊。那但是我就是说，哎，那64岁以下是工作人口啊，你总不能上面一直催种催不出来，疫苗一直不让年轻人打吧，这个是没有道理的。那所以我们还是要设定一个时间，现在看起来就是7月16号，设定一个年龄段，看起来就是65岁，那这个时候就换轨，然后之后就换年轻人了。那如果在64到50岁愿意打
AZ 的人就没那么多的话，那说不定再过一个礼拜我们就换这个四十几三十岁了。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这整件事情是建立在大家自愿的参与，而不是说好像我就是从行政院的角度啊逼迫各个地方政府做什么。那一次两次之后，地方政府也会发现，哎，真的他们有更好的配套更好的做法的时候，那我一定是全力支持，但是绝不主导。所以我觉得这一次也是一个很特别的经验了，就是跟各个地方政府的资讯局啊、卫生局啊等等，一下就达到价值的一致，而且这么顺利的就一下就上线了。我们本来觉得要试办个几天的，结果试办两天，所有地方政府都敲碗说，要让65岁以上的人都加入，所以我们就提早上线，就已经在昨天嘛，就全国正式上线了。这是一次我觉得还蛮奇幻的，就是说在一开始大家是65岁以上坚决不用，那等到64岁一推出之后，哎，为什么你不早一点全国上线？那所以是蛮好的，我觉得前一阶段累积的信任啊是蛮棒的。好，那有11位朋友们问说，请问政委会给现在30到40岁左右在台湾的上班族什么建议哦？当然首先就是先帮助年纪比较大的，可能50岁左右的朋友先习惯我们的疫苗意愿登记的预约平台，然后之后这个假设一个礼拜大家都不太愿意打 AstraZeneca， 那立刻下个礼拜就换你了。那如果你也不愿意，那没有关系，我们很快就会有三四种不同的疫苗在上面给大家勾嘛。那但是无论如何，就是从我们的角度来看，就是我们不希望变成说好像年轻人有一种前面一直在解压缩的那种感觉，而是说从现在开始，除了说第九类有慢性疾病或罕见病的朋友可以年龄下降比较快之外，那每一批就是年龄就立刻下降一些，立刻下降一些，很快就是所有人都可以去施打了。所以具体的建议其中一个就是熟悉这套系统的逻辑，然后这个轮到你的时候就赶快去登录，然后登记之后就赶快收到简讯之后就去预约施打，因为其实这也不是只是保护自己了，其实也是保护别人。那当然这件事情它是可以推广的，就是说即使是平常你上班要忙一些事情，但是有公共利益的事情，就像刚刚讲的，就是有一些乐趣，有些好玩的事情，那你就想说，哎，那这是一个梗。那因为大家在上班的时候本来也需要一些梗嘛，来调剂身心嘛，所以不管是可爱的总裁的图片还是什么的，反正你能够帮忙翻译就帮忙翻译，能够帮忙写一些解释就帮忙写一些解释，或者当然到图文不符的那种程度那当然更好，就是说去尽可能的把让你觉得有趣对整个社会有帮助的这个讯息，透过你独特的视角，不管是透过科学的技术的人文的等等的方面把它加值嘛，那这个时候你就增加它的基本传播数，那整个社会就会更加了解到说，哎，对，我们只要大家一起这样做，我们一下子就走出疫情了等等。那这样子的想法也可以放在好比说你要减少这个废弃物啊、塑胶的污染啊，推广循环经济啊，多穿一些这个废弃的牛仔裤的布料做成的衣服啊，那或者是说这个一起来这个解决气候变迁的造成的一个负面的影响啊等等，有非常多就是整天每个人自己就可以做，但是独乐乐不如众乐乐嘛。所以就是可以按一下分享，然后也想说我这个讯息怎么样子确保大家都可以按一下分享然后分享出去，那只是具体的一个建议哦。好，那有11位朋友们问说，一个天才的角度怎么样看待台湾的教育体制？我参加108课纲的设计，那个是在2016年左右的事情，但我入阁之后我就没有一路跟到最后课审会通过然后实际上路，所以我现在对108课纲的这个记忆啊，都是比较abstract， 就是比较抽象的一些想法。那但是我觉得108课纲有一件事情做得很对，就是我们不再去预测12年之后的世界会需要怎么样的人才，这个没有办法预测，谁都没有办法预测。那所以我们就是 focus 在什么呢？让每一个学校的每一个老师都可以因地制宜的跟学生一起学习，然后一起创造出教材教法，一些我们没有想到的永续发展目标啊等等的这些事情，他可以想办法跟他的在地的可能大学社会责任，或者是在地的一些社区大学一些社造的体系合作，自己做出那个地方重要的教材教法来，这是所谓的校定选修、校定必修、加深加广等等的这些课程。所以这是第一次我们从刚性课纲，就是各地的学校指示国教院或者国立编译馆的执行者
变成柔性课纲，就是每一个学校甚至学生的代表在课发会里面都可以一起来想说，那我们接下来学什么比较能够切合我们需要的事情。那所以如果当时我在国中二年级 like literally 中二哦，要辍学的时候就已经有这样子的对于课程跟教材教法的参与权的话，那我也不一定需要离开国中嘛。那所以那个时候其实就是因为没有参与权，但是我非常需要参与权的关系，所以才是运用网际网络来进行学习。所以我觉得至少以我自己当年的经验来讲，现在的这一套新课纲其实如果时间倒转当时就有新课纲的话，那其实是给当时的我一个不一定要好像非此即彼一定要发动什么这个家庭革命成长战争什么东西的方式的一个解决方案。其实在体制内跟外中间现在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选择性跟光谱，实验教育跟教育实验现在也都能够彼此整合。所以至少在这一点上了，我是觉得实验教育界在过去十几年的 research 现在已经正式进入 development， 就是已经成为主流的一部分，可以说是素养导向的教育的主流化了。这是目前我看待的方式，不过我已经大概一年多没有很认真想这个的，所以这个以上都是那个快取的版本，所以说不定有一些没有切合到目前现场实务的部分，那个就要靠大家自己脑补，自己补充了。好，那如果没有人举手发问的话，我们是不是还有十分钟嘛？所以可能再 take 两个问题，如果大家 OK 的话。好，这个刚刚回答过了。有十位朋友们问说，请问在现在资讯混杂的情况之下，我们要如何去分辨资讯的真实性？非常好的问题。我觉得这里要分成两个部分，一个是说这个资讯它是不是来自一个真实可信任的来源，就好像说你怎么区分一封 email 是真的你的同事寄的还是一个钓鱼诈骗网站寄的，这是一件事情，就是 authenticity。 但是第二件事情呢，我觉得也同样重要的是它的 relevance，就是说有一些它是事实性的东西没有错，但是它有误导的可能，或跟你现在在解决的事情其实并没有什么相关。所以它虽然是一个一个的 factoid， 就是本身看起来都没有错，但是事实上就是这些资讯你如果融入到决策的话，它是 noise， 它是没有什么特别的意义的一件事情哦。举例来讲，好比像说网络声量，那网络声量它当然可能是用很科学的方法计算出来的，但是网络声量跟你在做的一件事情有没有造成大众的利益，可以说是几乎完全没有关联的，就是是 orthogonal， 就是没有任何 correlation 可言的一件事情。所以就算网络声量是真实的，它也没有办法取代真正意义上面开放政府需要大家实际来一起想一件事情，像我们协作会议啊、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啊等等，那这些都不一定有什么网络声量，总统杯、黑客松啊等等，但是呢它真正能够凝聚出来的共同价值就是我们像口罩地图啊、简讯实联制啊、疫苗预约平台啊的这些 product。但是如果在过程里面即使网络声量来的这些资讯都是真实的，但是因为它并没有收敛嘛，它都在发散嘛，就是每个人是不考虑其他人的意见的情况下提出自己的意见，所以纵使真实的，而且这些来源也都是真实的，但是不一定那么好用。所以我具体的两个建议，一个就是说当然在真实性来源的真实性上面尽可能的去及时的给出问题，并且确保可以得到回应，就是 hold people accountable， 让他必须要给出一个 account。那像我自己的话，不管在社交媒体上面或者是 email 啊等等，其实我都常常都是自己给出一番交代来嘛。那这样子的话，他才真的能够把我们公务员自己内部的行政程序流程的脉络跟外面想要我们做的事情的脉络往内给得出交代，我们为什么现在需要做这件事，往外给得出交代，就是我们内部做的这些事情到底造成什么社会效果，这两个加在一起才是双面交代嘛，就是才真的能够把 authenticity 粘在一起了，就是mutual accountability 用英文讲的话。那后面的这个部分也是很容易嘛，就是我们尽可能确保说大家不是放话，用对话来取代放话，所以多用一些像 together mode 这种大家觉得在同一个空间里共同在场的这个情景，多用一些这种及时的像 Slido 这种你没有办法
这个打脸，因为大家都匿名的，也没有回复按钮可以按，所以就只能就是推上去，只能打输。那但是如果像在脸书的话，那就是很容易打脸，但是很难打输嘛，所以我们就不会用脸书来当做这个对话或者是提问的空间，我们会用一个专门所谓 pro social 亲社会的空间来当做这个提问空间，那所以把人引导到这个空间里面去，那自然也就不会出现好像 signal noise ratio 就是全部都是杂讯而没有可用讯息的这样子一个问题啊，所以以上这两个加在一起其实就是我们目前在做就是所谓的参与式的设计 participation design 一些最基本的一些想法，相信大家都可以触类旁通哦。好，那我们最后一个问题了，差不多有九位朋友们问说，碰到挫折的时候最想做的事情是什么？要看是什么时候碰到这个挫折，如果是太阳下山之后碰到这个挫折的话，我最想做的事情就是跑去睡八个小时。也就是说我面对挫折有一个颠扑不破的做法，就是不去跟他对抗，我就怀抱着挫折感跑去睡八个小时。那然后在梦里呢就什么都解决了，一醒来就有一种很棒，想到一个崭新的解决方案了。那如果这个限于时区时差什么原因没有办法睡到八小时，只睡到六小时，那我就会尽可能在中午多加两个小时等等，反正凑到八小时了，那这个时候挫折感就完全没有了。那所以我其实是一个就是很有耐心听人说话的人，但是如果让我连续几天只睡四个小时，我也一点耐心都没有，所以这是任何人都一样的情况嘛。所以无论如何就是要睡够，没有什么比这个更重要了。那但是如果是在白天，那我又碰到一个挫折，又没有办法立刻就跑去睡八小时，因为作息会混乱嘛。那所以我到底会做什么呢？我会放空嘛。那放空当然常常听一点音乐，或者是最近这个碰到这种白天碰到挫折，一下子想不出解决方法，但是又还没有困意，没有办法去睡的时候，我会打电动。那最近这个因为我去年都没有什么时间打电动，那但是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那在家上班嘛，那打电动反正也不会干扰到行政院的同事，所以我就常常在脑里装着一个挫折的情况，不急着去解决它，然后就去打几轮电动，然后之后一下子那个灵感就冒出来了。那尤其是因为玩的是那个 roguelike， 就是每一次都有不一样的变化的电动玩具，所以每一次都会有一些新的想法、新的启发会出现哦。在这一次的疫苗地图上面，我用来当这种好像就是半个小时什么事都不做就打电动，然后之后就没有挫折感的，是黑帝斯啦，黑帝斯，那是真的是蛮不错的一款游戏啊，那也诚挚推荐给各位。不过这样子好像可能全西门子生产力就会降低了，还是不要推荐给各位好了。好 ，OK， 那所以我们今天是不是就先回到这边，看最后我们的 moderator 有没有什么想要跟我们说的？好的，那真的要再次感谢那个唐政委，因为我们真的期待很久了，这个就是说，因为要邀请你也是我们Young Talent 投票的，好，也就是就你说的嘛，一起参与，共同就是大家都想要能邀请唐政委来跟我们分享。那今天透过大家的问题呢，我们也真的说真的吸收很多。那当然不是说只有应用在我们的工作职场上，甚至就是您说的。我们会用之在社会，而且是贡献社会这样子，所以在数位科技防疫于无形，然后让世界看见台湾，我想说这是让我们真的值得骄傲的地方。 OK， 那最后因为我们因为其实我们 Young Talent 每年都有，那我们今年的 Young Talent 也是因为防疫的关系，这个拜那个那个政委所示，我们有个台湾 can help， 所以我们今年 Young Talent 的自己的 slogan 就是 Young Talent can help， 所以是最后我们可以跟政委我们一起比一个因为我知道你之前有一个这个嘛，对不对？这个脑波的，对，是大家可以我们一起说Young Talent can help， 然后可以就是跟大家做一个结束的一个 ending， 那个要正正我 OK， 这样可以大家一起做一下，就是 OK， 那 OK， 那我们就一起来Young Talent can help， 耶、然后我们再 green 下这个耶、那非常感谢政委的这个参加跟我们的分享，对，那我们时间也差不多，那就说实在我们很想喊 uncle 啦。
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想说希望下次我们又有机会的话，我会再就是再能有机会跟唐凤，可以邀请唐凤政委可以一起跟我们再做分享，因为我觉得这非常正面，那就是正面的力量这样子。好，那谢谢。好好，那如果大家没有就跟我们唐凤政委拜拜，拜拜，谢谢大家，谢谢，拜拜。谢谢，拜拜，谢谢，拜拜，谢谢，拜拜。